怕还讲。还讲，你要看。差不多诶。完了。哎呦，冇咁老嘅。哦，我知啊。哎呀，知啊。你個擠落啊！哦，呢隻水啊！有啦，呢隻冷水啊！哦，然後你咧開啊！啊，你也開咧啊！我哋啥物？茶箍。大細茶啫。人釣魚尾，我釣一茶箍。我拢无诶，是爱。你裁判官，哎，今仔紧嘞，无体力讲啦。来，你摕你个吧，我你。来，紧你就袂老嘅，无你算我。我经管你袂老，你摕你个吧。哎，那可以了，快点，那个感觉给收回。无，啊，你问过这？啊，我倒手了袂晓用。太快了，太快了，好加载，干！我干，不要紧，加载迄长期在哦。哦，我这下煞袂去啊！你让我拍来个这啦。系啊，加载伊较长去，啊无这下我煞袂去。阿弥陀佛，啊，错了小啊，这下死啊！叉车啊！啊，爆棚啊！这个乐极生悲啊！
你一来就开吼，有做细只的。系啊，迄无好啦。终于开湖哦，钓要4、5点钟才钓一只，放鸟你钓。第2只，又没要吃你，动什么动？开嘴，开嘴。看，这只死不张嘴。哦，这只喏，就这样诶。系啊，拢无啊大只。对啊，袂细只咧。系啊。哦，拄着就尾。OK。又是牛尾，牛尾大爆发。系啊，我钓这赛事的啊，奇怪。哦。切！来休一个，休一个。但是差不多啊，较瘦，哇，大细汉差济。好。有啦，牛尾大爆发，加油！立当当就拍啊！哦，粗呀，有啊，都唔紧起来，你都无去哦。会啦，无啊落。
啊，创啊乌嘛嘛。那只有我我懂。我就会。你去哥啊，顶着你烦恼。